不管不同产业，然后在纽约，大家觉得你有一个不一样的梦想，然后大家朋友都会去支持你。我觉得那是一个整个群体的力量。那下面呢，大家对于纽约的既定印象，可能多数是 Times Square 那更奢华一点就是第5大道。那谈到第5大道，就不能不提起这个 The Breakfast in Tiffany 那个 Audrey Hepburn 的电影最经典的电影那大家还记得在电影里面Audrey 她在里面饰演的角色叫 Holly， 然后她在她家的纽约的那个历史建筑外面的防火梯上面，她就坐在那边一边弹吉他然后唱的这个 Moon River 然后上面的那个她的邻居Paul 那样的歌声就被她吸引了这样子。在电影里面她演了一个德州来的女生，然后其实有点天真也是一样。其实纽约各式各样的人都有然后后来变成一个社交名人是另外一种梦想的实践吧那我们就来分享这首《Moon River》。Wider than a mile, I'm crossing you in style someday. Oh, dream maker, your heartbreaker, wherever you're going, I'm going your way. Off to see the world. There's such a lot of world to see. We're after the same rainbow sand, waiting around the bend, my huckleberry friend. I'm crossing you in style someday. Oh, dream maker, your heartbreaker, wherever you're going, I'm going your way. Two drifters off to see the world. There's such a lot of world to see. We're after the same rainbow sand, waiting round the bend, my huckleberry friend, Moon River, and me. 似乎对这首歌的编曲有一些更深刻的了解。这个歌的作曲家叫做这个 Harry Mancini， 是一个电影配乐家。那他在70年代很有名，因为他是把爵士乐带入这个好莱坞电影乐，对不对？
那他最有名的电影配乐叫做《Pink Panther》顽皮豹，但你很难想象同一个人写很难想象嘛，对不对？好，那但顽皮豹其实我们大家都知道这是一个卡通，其实这个电影最初不是一个卡通，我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就是几年前好像那个 Steve Martin 有一个电影版有在线，它其实是讲一个迷糊侦探跟这个珠宝大盗的故事。然后第一集他们要偷的珠宝，那个宝石就在 Pink Panther。然后因为这样，所以这个电影在片头做了一个卡通人物。然后电影演完之后，那个人物太红了，就脱离电影变成自己的卡通影集，他就沿用了这个音乐到后来这样子。所以其实他是很厉害的一个电影配作曲家，那这是他写的一个歌曲，对 ，Henry Mancini。是不是在里面有感觉到一些 jazz 的音对，在里面？这首歌其实好像还好，但是它是很简单的一个，因为那个角色坐在阳台，突然开始弹爵士吉他，好像也有点怪怪，是比较像小白花那种感觉，就是很简单但是很深刻的感觉。但他其实是一个爵士乐的作曲家。大家最熟悉的美国算是老歌的女歌手是哪位？大概是70、80年代的。你最喜欢？好，好像是一个大灾问这样。好 ，Anyway， 不管你们了，反正对我最喜欢的就是 Barbra Streisand。那。个人的厚爱这样，个人独爱。那接下来想要分享这首歌是Sing the Clouds。那其实后来我去了解 Barbra Streisand 她的个人的成长经验，其实我也蛮讶异的。基本上她现在已经是这么红的一个明星，可是她其实她的成长历程跟多数的纽约这个艺术圈的人一样，他其实成长于那个纽约 Brooklyn 的一个是蛮贫穷的一个地区，叫 Bed-Stuy 那边即便到现在，其实去还是会，虽然我书里面歌颂 Brooklyn， 因为后来我自己也搬到 Brooklyn 去，那的确 Brooklyn 现在它其实每天都有很多新的创意、新的商业在发生，相较于曼哈顿岛，它其实更有意思。可是 Barbra Streisand 他其实是生长于一个犹太裔的家庭。那其实犹太人他们刚到美国的时候，其实都住在那种所谓的 tenement housing。tenement housing 基本上就是所谓的翻译成叫做劳工住宅。那当年他们去住在那个地方的时候，其实那个整个卫生条件是非常非常差的。那个基本上这些犹太人白天就是在那个一坪大不到的那个空间里面缝着衣服，他们最先刚到美国的时候投入的产业就是成衣的产业，然后晚上就是在这些布料这个睡铺上面睡觉这样子。那Barbra Streisand就是在这样的一个环境里面长大的。那后来他在高中的时候他一边在餐饮里面打工，那人家后来问他说为什么你会去餐饮里面打工？他说其实他也不是真的为了赚钱，是在那边他可以吹到免费的冷气，然后吃到他喜欢吃的那个冰淇淋的那个corn的这个东西这样。所以似乎在他的歌声里面，我也看到了一个来自纽约的一个寻梦的一个逐梦人，也是一个踏实的一个逐梦人，另外一个逐吧那就让我们跟大家分享Sing the Clouds。当然这首歌有很多个版本这样，那我们还是最喜欢Barbra。He sent it
tainted bliss. Don't you approve? One who keeps tearing around, one who can't move. Where are the clouds? Stand in the clouds. Just when I start opening doors, finally knowing the one that I wanted was yours, making my entrance again with my usual flair, short of my line, no one is there. Don't you love farce? My fault, I fear. I thought that you won, I won. Sorry, my dear. But where are the clouds? Quicksand in the clouds. Don't bother. They're here. Isn't it rich? Isn't it queer? Losing my time in this late in my career. And where are the clouds? There ought to be clouds. Well, maybe next year.这首歌Singing the Clouds， 其实我把它的歌词看过很多次，其实不太容易懂，因为它其实是一种比较比喻式的一种说法。那就是说带小手进来吧。背景这张照片就是所谓的我说的我给你举的那个 Best Eye， 那其实那地方就是现在的状况是这样。那70、80年代那时候整个纽约治安非常差的时候，那边其实真的是治安不是很好的一个地方。生命里面当然它不会是完全都是一个很顺遂的事情。那当然这首歌的歌词它讲的是跟在情感方面的不顺遂啊。那很多时候你就是希望生命里面有一些火花，有一些惊喜，所以带小手进来吧，让你有一些能够正向思考的一些观念跟想法。那尤其是大家在城市里面有一些人想要走一条不一样的路，那其实现在社会里面阻隔太多，那城市的能量其实需要更多元，大家愿意走不一样的路的人一起共同创造一个不一样的城市这样。那我觉得困难还没有，那就常常提醒我们自己带一些小手进来吧。如果外面的环境不能帮我们带小手进来，那我们想要这首歌让我们给自己一些比较正向的能量，偶尔有一些幽默感那我们继续往下走。接下来呢，跟大家分享的是John Lennon 的歌。John Lennon 呢，我跟那个希文讨论过，每次他讲到John Lennon，他就是话匣子一打开就是那个
说不了啊。那我觉得关于 John Lennon 的故事呢，其实我知道的是比较官方说法，因为他有不管是 John Lennon 或者 Beatles 周边的这个拜官野史的部分的。官方说法什么也官方说法？我的部分是官方说法，那我希望你等下分享一点。那其实John Lennon 大家都知道他是翻唱歌手嘛，那原本跟英国有点关系的，他来自于这个利物浦，对，他后来都在纽约。对啊，就大家就是最后还是会落脚在纽约啊，对不对？纽约才让他们发光发热。对啊，他在Beatles单飞之后，他就搬到纽约来，然后后来在那边认识了他后来的日本老婆Yoko 啊。那听新闻说他似乎在LA， 我是八卦版看来的，没有，就是在John Lennon 到单飞之后再搬到纽约嘛，他其实应该是待了1年2年，就有一段迷失，跑去 LA 大概1年左右这样，然后在那边做唱片，然后也很放纵这样，然后后来才又回到纽约。保守，对，这样讲他应该就懂。对，那他们的在 Yoko 的回忆录或他自己回忆录说，那一年是他的一个，他说他的 vacation， 就是他们的那个描述是用 vacation， 一个 vacation in LA 这样子。那有一个跟大家分享的纪录片叫John Lennon， 然后什么纽约城瞬间，就是 Sometimes in New York City， 是一个纪录片。去年的金马奇幻影展，我现在都租得到，好像成品也买得到。就是他这个纪录片很有意思，是他把他们的家用的录影带，以及他在录音室录到一些类似的话，就是每个 take 之间讲话一些事情，以及他去访问Yoko 还有他的合作伙伴，把它剪成一个纪录片。然后因为中间一直有 John Lennon 自己的声音，就好像他自己在说他自己的故事一样，所以很惊人。从他单飞一直到刚刚讲他去 LA， 然后回来，然后创作每一张专辑的这个一个发展，以及最后被这个射杀，整个东西是完整的记录。我觉得那个片子看完会蛮感动，会讲他单飞之后属于他自己的故事。对我而言，我觉得他一直主张反战，然后力求和平，然后甚至他跟 Yoko 认识之后，他们去度蜜月，然后又把这个主张反越战这件事情当作是就是他们利用这个蜜月的时间来大力宣导这样子，甚至到后来他著名的那个专辑叫 Let's Give Peace a Chance。最近真的社会需要很平静的力量。那我希望这首歌能够带大家进入那个状态。这么提倡和平的人，然后最后不知道为什么被射杀的。那后来他在中央公园有一个地方，人家就把它做成是一个可以纪念他、可以悼念他的一个算是场域吧，然后上面有写着 Imagine， 似乎走在那边可以想象一个更理想、更美好的一个世界，那给大家分享 Imagine。Imagine there's no heaven. It's easy if you try. No hell below us, above us only sky. Imagine all the people living for today.
us, and the world will be this one. Imagine no possessions. I wonder if you can. No need for greed or hunger, a brotherhood of men. Imagine all the people sharing all the world. You may say I'm a dreamer, but I'm not the only one. I hope someday you'll join us, and the world will be as one.那既然张天冷他的整个音乐之路从英国开始，那你那时候也去伦敦学了剧场表演要不要跟我分享一下，你觉得在伦敦的这个音乐环境跟纽约有什么雷同的地方，或者是有什么一样的精神，或是不一样的？因为我其实也没有待过纽约，我也不知道纽约的。对，那你就跟我伦敦啊，我只能替伦敦说话，因为我只有在那边有这个经验。然后其实，在座的各位如果没有在那边学表演的话，或是学剧场的话，可能会有点意外我接下来要讲的事情。就是大家可能会觉得说，很多人到纽约念书啦，或者伦敦学表演艺术，然后感觉还蛮，好像还不错，然后毕业之后或许可以在那边找个工作留下来或干嘛的。但我觉得一个城市刚刚讲的，它迷人的地方是它很多机会都会有，但它竞争一定也比较强，然后它也一定更残忍。就是因为它这么残忍，所以才会吸引很多犯贱人过去，像艺术家或是很多很爱接受挑战的人这样子。所以其实，在伦敦学剧场，我觉得最残忍的一件事情是，有时候不见得，但是我念完书体认最大的事情，就是有时候不见得是你能力的问题，有时候有些事情就是要遵守人家的游戏规则。例如说，那个时候我们系上有很多人，然后28个人，然后最后我们都会有一个 showcase 就是毕业之后大家要表演一个片段，然后给很多经纪人来看，然后喜欢签下之后就可以开始有正式的工作这样子。然后我记得班上28个人，然后老师其实选了就8个人，说这8个好像表演能力比较好，可以让你演戏，这样，然后就让我们演。然后我其中一个很幸运，其中一个就是我们可以演给 agent 看这样。但是遇到一个最残忍的状况，就是学校的心态，老师的心态是觉得说，你今天就是一个亚洲人，然后你今天要怎么样展现出经纪人觉得你最有卖点的卖相，所以你要演什么给他们看，他们就知道你可以演这个，以后可以卖你。这样，其实这个出发点不见得有太大的错误，因为是见仁见智这样子。但那个时候年纪比较小，不太能够接受。那个时候年纪小就觉得说艺术第一，这样就觉得怎么可以容忍你让我做任何我觉得有悖于我艺术理念的事情。所以那个时候我记得我们班上有很多国际学生，然后那些国际学生都会被老师要求做一些刻板印象的事情，例如说我们巴西人蛮性感的，又很活泼好动，那个巴西女生就被要求选一个可以卖弄风骚的妓女的角色，她就是被老师建议，与其说建议，倒不如说是要求，这样间接要求。然后我的希腊的好朋友跟我印度的好朋友，
他们其实英文都说的超级好的，但他们被要求说，你们可不可以去演一个就是口音很重的，像印度腔那个一讲出来就大家都觉得很好笑，就觉得说啊这个就是很印度人这样，因为而且伦敦印度人又多，所以他就觉得说那个女生更要去学印度腔。原来一个女生明明就是在印度出生之后，她就搬到挪威去，然后她就一直在欧洲生活，所以她其实讲话一点印度腔都没有这样。总算就被要求做这件事情。那我的话，大家应该也可以想象得到。虽然我看起来，因为我们大家眼睛比较准嘛，就是你们看我长这样，就不会觉得说我是那种打仔之类的。可是对外国人来讲，小人啊，可是对外国人来讲，我们长这样，就是我们长这样，其实都差不多。就是说，长这样就是可以去演一下中国黑帮啊，或是会功夫的啊，或是那个研究室里面戴眼镜的那一种。打个岔，我之前看一个什么外国乐团的什么 MV 在大陆放，反正背后就要有熊猫，就要有一些武打，就是我觉得有什么问题。所以真的是丘吉亚，啊，所以现在就是现在这个事情还是不断的发生，所以可见这个世界真的还不够了解彼此，我们还有好多需要消弭的偏见。那总之那个时候就被要求做这件事情，然后就很不高兴，其实自己也做不到，打仔怎么可能？拜托，不要闹了这样。所以就很坚持说不行，我们想要演自己想要演的东西。然后后来我跟那个印度女生同一组，我们两个就是不听老师的话，我们就自己写了一个剧本，自己写，后来自己写，就写一个觉得自己最能够表现自己声音想要说话的东西，我们就自己写，然后就 present 这样。然后后来就没有人签啦，嘿。所以就，反正不知道是不是这个原因啦。但是其实 showcase 大家也会觉得说，你表演得很好，他看得出来你会表演。但是经纪人就会觉得说，这个东方人啊演这个不好卖呢，现在美国又没有这个英国又没有这个市场或什么的这样。所以有时候我还蛮羡慕纽约的，其实，因为我自己觉得，我自己好像觉得美国人对这方面会稍微比较开放平等一点。你有这样觉得吗？你在纽约念书的时候？有，可是如果讲演员的话，商业剧场还是有那个限制的。比如说亚洲人就是不让你去美国念，就是他可能演一个某个戏，如果有个亚洲人的角色或是一个歌队，或他可能是一个亚洲人去演一个西方故事的主角，我觉得那可能还是会有一些这种限制在这样。好像真的非常非常难。然后我记得在去念书之前，我都会觉得说。我必须承认，我有一个很邪恶的想法，就是我从前去念书之前，我都会觉得那些在国外念表演或者念什么东西回来，念完之后，念完马上就回来的人，或者念完后就回来的人，我都会有一个邪恶的念头是，混不下去这样子。我们自己都有这样的想法。我觉得自己非常的下流，因为我觉得这个想法太糟糕了。然后等到自己去念的时候，才会真的理解说，其实不见得是能力的问题，有些东西就是这样。那你要加入对方的战场，你就要遵守他的游戏规则。你总不能在那边哭说，我演得这么好，为什么不能演 Phantom？ 可是如果你唱的可以跟 Phantom 一样好，可是就是有10000个长得就是 Phantom 的脸、身高、头发、发型、身材的人，唱的跟你一样好。我打个岔，就如果说今天是东方的文化主导事情，然后有外国人在这边学表演，那一个老外他就是很会唱歌仔戏。或是就是真的很会唱梁祝，那你是制作人，你会选他当演员生活，还是或者前面这个还是有一个这个在，所以其实这真的很多限制是来自于题材或是那个本身。所以现在其实越来越多导演他们是 color blind casting， 就是不管你是什么种族颜色，甚至性别这样。然后其实现在在 Shakespeare 的戏里面更常多看到，像那个皇家莎士比亚剧团，或是一些蛮知名。